眼睛盯着荧幕上花莲浴佛大典的直播，这群身在加拿大列治文山市的志工与民众，心仿佛也飞回了心灵故乡。今年慈济北多伦多联络点的浴佛有别于往年在母亲节当天举办，而是与花莲连线同步浴佛，不少民众首次参与，感受特别深刻。我觉得特别的殊胜，因为我自己感觉到好像有点心灵上被清洗的一种感觉，尤其是在唱歌的时候，那种心情很清静。联络点的空间不大，要挤下七八十人不容易，但大家心念至诚，包括绕佛绕法也没省略。在浴佛的过程当中呢，是很 peaceful 的，然后最后就是上人有出来的那个部分呢，让我觉得很感动，希望下次还有机会可以再来参加。大事无碍，配合今年浴佛主题环保，志工鼓励与会者随身携带环保五宝和茹素，让身心都能净化。大爱新闻，这是美志工加拿大报道。